女高中生明明只是在台上表演了唱歌，可结果下台的时候却发现脚崴了，而她本打算脱掉袜子抹一点药酒，没想到竟引来了一个色狼。哎呀，都肿了，来，叔叔帮你擦。男人表面上要帮女孩抹药，可那双大手却不自觉地撩起了裙子。女孩本能地向老师求救，可结果当老师看到男人的样子后，杜科长，老师担心自己也成为杜宾的猎物，于是识趣的赶紧驱赶其他同学尽快离开，给杜宾留足了施暴的空间。亮亮，叔叔之前给你买的那小裙子，你咋没穿呢？眼看对方抱着自己的腿越来越近，吓得女孩推开杜宾。哎，玲玲。可就在唐玲玲瘸着腿逃跑时，却不料无意间撞见了当会计的母亲，而她本打算立马向母亲求救，可结果当她看到母亲身后衣衫不整的董事长，便立马就明白刚才发生了什么。玲玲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玲玲脚崴了，我帮她看看。明眼人一看就知道杜宾是想要非礼女儿，可母亲却丝毫没有责备的意思，反而是假装殷勤般的要查看唐玲玲脚上的伤。来让妈妈看看你从哪来啊，玲玲。5分钟不到就遭遇了2次心灵的暴击，无论谁来了都不可能受得了。更何况当时的唐玲玲还不到16岁，于是回到家的第一件事就是剪掉了杜宾之前说的小裙子，因为当初就是这条裙子，才导致她毫无防备地遭到了杜宾的侵犯。而父亲听到女儿躲在房间哭泣，便立马敲门询问情况。玲玲，跟爸爸说，到底发生啥了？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？你别怕，有爸在。唐玲玲深知父亲一向最疼爱自己，于是经过再三考量，她走出房间，准备告诉父亲一切。爸，不管发生什么，你都会保护我，是不是？对。父亲斩钉截铁的回答，也立刻让唐玲玲有了底气。杜宾把你怎么了？随后唐玲玲便将杜宾侵犯自己的事告诉给了父亲，不过她却并没有说出母亲与董事长的事情。然而就是她的这个决定，却不料竟无意间害得父亲惨死。因为父亲在得知杜宾的行为后怒不可遏，在一口气喝完1瓶白酒后，便直接拿起了桌上的水果刀，并给自己最好的朋友打去了电话，准备去给杜宾一点颜色看看。可由于杜宾常年晚上都不回家，所以他也不知道到底在什么地方，而这一幕刚好被妻子看见。为了能跟董事长过上辉煌腾达的日子，妻子当即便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。今天在财务室听到许成亮打电话说，杜宾他们今天晚上会去豹子滩。随后知道地址的父亲当即便带上工友就找了过去，果然很快他们就真的在豹子滩找到了杜宾。只是让他们怎么都没想到的是，几人居然是在这里做见不得人的买卖。我劝你把钱放回厂子里面去，然后让杜宾给老唐道歉，不然的话咱们就公安局见。虽然这样的做法并不过分，但现场的3个恶魔却担心自己的事情暴露，于是便一不做二不休，拿起车里的扳手就直接朝老唐的脑袋砸了过去。而杜宾也立刻捡起地上的匕首朝老唐的朋友捅了过去。不料几人的动静实在太大，竟无意间惊动了经过的路人。随着女人的叫喊声响起，也立马注定了女人的下场。紧接着几人将3个人埋了起来，他们本以为这样就会没人知道，却殊不知他们的残忍行为都被躲在草丛里的女人看见，并拍下了照片。而女人本想利用这组照片给自己谋一个更好的未来，没想到女儿唐玲玲却无意间发现了这组照片，于是知道真相的她拿着照片就往派出所跑。本想连夜将几人的犯罪证据告诉给警方，可结果半路却突然出现了一个骑电动车的黑衣人，不仅直接抢走了他手里的证据，而且还将唐玲玲给直接推到了河里。虽然最终唐玲玲被河水冲到岸边活了下来，但她却并不想回家，因为她在被推的一瞬间清晰地看到那个黑衣人就是自己的母亲。随后唐玲玲便开始了自己隐姓埋名的生活，直到15年后的一天，终于让她找到了能给父亲报仇的机会。于是她立马联系了当初被杀女人的亲弟弟。我是唐玲玲，